经历大半年的时间，假面骑士利维斯也终于快进到后期阶段了。一回变身，失楼风波，真德觉悟，超加亡命徒，欧鲁特加搞事，利维斯陪我们走过了大大小小数个篇章。然而自从进入贝亚尔线以来，利维斯的风评却一路下滑。在35集牛岛光变身超越蒂蒙斯后，更是跌至谷底。一个几乎没有塑造的路人，就因为喊了几句觉悟就能变身了，真的离谱。假面骑士什么时候变得这么不值钱了？觉悟这个词也差不多可以和优咩划等号了。也因为这事儿，兜兜本来好的差不多的优咩 PTSD 又进入重症阶段了。当然，牛岛光的原罪不是变身成了假面骑士，如果只给他一个量产骑士，虽然配上觉悟之类的台词还是有点恶心，但也还能接受。然而他却偏偏变身成了假面骑士，超越蒂蒙斯。蒂蒙斯的升级形态，谈到蒂蒙斯，那就肯定能联想到门田超人。利维斯至今为止角色塑造的巅峰，无人能超越。这个等不到英雄，于是决心自己成为英雄，愿意牺牲生命，守护众人笑容的男人，直到蒂蒙斯腰带副作用仍然义无反顾的男人。如果说要从剧中找出一个与觉悟这个词最配的人，那还毫无疑问必须是我的门田超人，连一辉也差了那么点意思。从第1集变身失败开始，那时候绝大多数人都在推测门田后期会叛变，直到人设真正立起来后，反而都觉得门田变身成功了也不是不行。想来从他取出利维斯驱动器想要变身的那一刻，就有了赴死的觉悟。正是因为这样，网友可以说把门田、蒂蒙斯、英雄这3个词划等号了。杂志刚公布超越蒂蒙斯的时候，相信谁是第一候选人不用多说了吧。当初欧鲁特加变身蒂蒙斯的时候，都让网友难以接受，一个作恶多端的反派凭什么能变成英雄象征的蒂蒙斯，更别说路人牛岛光了。恕我直言，如果把来救场的牛岛光换成门田超人，那将是绝杀，可惜啊换不得。然而利维斯的问题不止如此，剧情逻辑混乱，角色人设崩坏，最代表的人物就是小樱、大二和洗白的阿基雷拉。我们先来说说编剧的亲女儿阿基雷拉和小樱。洗白，一个影视作品中常见的将反派方化敌为友的手段。阿基雷拉甚至还改名为夏木花，变身成为了假面骑士。阿基雷拉能洗白，在开播之前就有很多人猜到了，毕竟阿基雷拉的设定摆在那里，自幼父母双亡，记事起就被亡命徒收养，作为肌肤的妻子长大，实际上只是一个祭品，因此不相信爱，认为家人之间的幸福是虚无缥缈的假象，这简直就是洗白的模板，好吧。然而阿基雷拉洗白的诱因是什么？和小樱的贴贴当然这也没什么不好的啊，毕竟谁不喜欢看2个美少女贴贴呢？最重要的原因是这俩人故事线所占的篇幅实在太长了，你去湖畔观湖，湖边的小花能适当的点缀美景，但也不能连湖里都种满花吧，非但不让人觉得美，反而十分怪异。小樱阿基雷拉线就是这样，又臭又长，严重影响了本片观感。洗白也洗得生硬，背景设定里早亡的父母只字不提，幼年的艰苦生活也没有回忆，就成天在那儿和小樱贴贴，还真给他贴白了。与同为角色洗白的玉置豪相比，毫无疑问拉得不行。玉置豪的塑造即使相比起门田也不遑多让，反映校园霸凌问题的个人回堪称利维斯至今为止唯一神回。就是这么个优秀角色，在36集里垫给了阿基雷拉，变身失败，彻底沦为小丑。你看这不甘的眼神，前期塑造全部扔进垃圾桶。说实话，不如这么写：阿基雷拉从小就被亡命徒的首领赤石选中，作为唤醒肌肤最后的祭品，于是亡命徒害死了阿基雷拉的父母，抢走了阿基雷拉，制造亡命徒与阿基雷拉立场上的对立。最后由知晓一切的欧鲁特加告知真相，再回忆一波父母至死都在保护阿基雷拉的景象，醒悟的阿基雷拉成为主角团的一员，这不比魔怔女头要好得多。还有贡献了24帧光速赤瘪的新一代瘪王大二，为了给亲女儿让步，强化回草草了事，人物彻底边缘化，还要天天挨打。最让兜兜血压升高，还得是对赤石无能狂怒那段。怎么你俩搁这讲相声呢？这一段光看台词真的尬得不行，还好赤石的演员 hold 住，才没有太离谱。不过大二的形象也彻底变成了冲动无谋的工具人。最新一集与夏木花暴打贝尔形成了鲜明的对比，被一个肌肤信徒给一击打回原形。编剧木下半太还在推特上发文说，这样的大二是被爱着的。这句话翻译过来，底层的人被长时间积压久了，能有这样的反应很高兴，这正是角色被爱着的证据。我只想说，木下半太你还好吗？要不还是去医院看看吧。说了这么多，谁不希望利维斯能越播越好？然而还剩下最后的10几集了，希望木下能够在最后力挽狂澜吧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的全部内容，关注兜兜，了解更多假面骑士小故事。